足久进前，有一个查甫囡仔，伊真爱落雨。伊喜欢伫银白色的雨水内底跳舞，伊喜欢跳入去落高门仔的水坑，伊嘛真喜欢直接啉天顶落来的雨水。逐工下晡，查甫囡仔住的所在，拢会有乌云伫个悬悬的天顶。过无偌久，雨就会一点一滴落到伊的花园。逐工，伊拢会使伫个银白色的雨水内底跳舞，伊阁会使跳入去落高仔门的水坑，直接啉天顶落来的雨水。但是有一天，虽然满天的乌云，雨煞无落来。查某囡仔等啊等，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，雨也是无法度对悬悬的乌云落来。查甫囡仔想讲，若是我会使飞就好啊，我就会飞去乌云遐，想办法，甲云内底的雨喊落来，安尼，雨滴就会到我的花园啊。不过，查某囡仔无时仔，无法度飞，伊就想要请会晓飞的朋友甲斗骹手。伊行入去花园，去找伊会晓飞的朋友。伊头一个看到的是金龟夫人。金龟夫人，金龟夫人飞悬悬，飞到天顶乌云来，甲雨海落来，雨水滴答，雨水滴答，落到伊花园内。毋过，金龟夫人甲讲，我的膝仔伤细，无法度飞遐尼悬，无法度飞到天顶乌云遐。你若是去问蝴蝶阿姊，伊的膝仔可能会当互伊飞较悬哦。查某囡仔翻身找蝴蝶阿姊，伊看到蝴蝶阿姊伫食花蜜，伊就甲伊问讲：蝴蝶阿姊，蝴蝶阿姊，飞悬悬，飞到天顶乌云来，甲雨海落来，雨水滴答，雨水滴答，落到伊花园内。毋过，蝴蝶甲讲，我的膝仔伤细，无法度飞遐尼悬，无法度飞到天顶乌云遐。你若是去问长尾山羊，伊的膝仔比我大足济哦。查甫囡仔伊就要找长尾山羊，伊听到嘎嘎嘎、嘎嘎嘎的声。长尾山羊伫个树仔顶，伊就甲伊问讲：长尾山羊，长尾山羊，飞悬悬，飞到天顶乌云来，甲雨海落来，雨水滴答，雨水滴答，落到伊花园内。长尾山羊讲：我的膝仔伤细，无法度飞遐尼悬，无法度飞到天顶乌云遐。你爱去问大伯伯，因的膝仔会当互因飞到悬悬悬，飞去天顶诶。查甫囡仔从来毋捌听过大伯伯，伊就问长尾山羊爱去佗找因。长尾山羊讲：对即个山谷行落去，伫你花园的后壁有一条小路，行过一座弯弯的桥，伫个桥下骹，你就会看到伯伯因兜。查甫囡仔出发啦，行出去花园，行落山谷，看到一条小路，行过一座弯弯的桥，伊对桥骹看落去，有两只美丽的伯伯，
徛伫个干芒花边仔。伊毋捌看过遮尔大只的鸟仔。查某囡仔讲：甲恁交邀一个，请问恁是大白鹤啊？恁有足大的翅仔，会使飞去天顶是无？两只白鹤做伙甲应讲：是啊，阮有长长快快的翅仔，会使一直飞去天顶。查某囡仔就甲因讲：乌云拢无要落雨，伊咧想办法要安怎互雨落落来，无定着白鹤会使甲伊斗相共。白鹤仙子，白鹤仙子飞滚滚，飞到天顶乌云来，把雨落来，雨水滴答，雨水滴答，落落来花园来。白鹤因仔真欢喜有法度斗骹手，因甲因大大翅仔一个一个出发啦，愈飞愈悬，愈飞愈悬，一直飞到天顶，飞到乌乌的云漂浮的所在。因到乌云遐，就开始用因的翅仔用长长的喙伫个乌云顶悬跺跺跺一空。乌云无法度甲水流的，雨就伫迄个空咕噜咕噜咕噜落落来。即个时阵，查某囡仔嘛拄啊好转去伊的花园啊，伊听到哗啦哗啦、淅沥淅沥、滴滴答答的声，搁落雨啊，搁落雨啊，伊有够欢喜的。伊搁会使伫个银白色的雨水内底跳舞，会使跳入去落孤仔糜的水坑，会使直接啉天顶落落来的雨水。伊向天顶甲白鹤讲：大白鹤，多谢恁。从今以后，若是乌云甲雨水铺的无要落来，伊就知影要安怎。